欢迎收看我们的频道。欢迎收看我们的频道，我是 Kevin， 我是 Melody。我们现在是在哪里呢？我们是在去往班夫国家公园的路上。今天呢，我们从温哥华出发，走走停停，沿路停了3次啊，该休息休息，该喝咖啡喝咖啡。对啊，在下午5点的时候到达了灰熊镇。这个营地呢是一个私人营地，我们已经是第3次来到这儿了。去班夫国家公园呢，是我们几乎是每年的活动。对，今年呢更是如此，疫情除外。对，我们这次呢将是第6次去班夫国家公园。我们小狗也是第2次去了。这次去呢，因为带上了我们的亲朋好友，意义呢更加不一样一点。去班夫国家公园，有人要问了，你为什么要去那么多次呢？啊，去6次还津津乐道。我们这6次时间里面呢，在5月中旬到7月初这个时间段去的。经常和朋友们呢，有时候聊起，他们都会问：“哎呀，什么季节去班夫是最好的？”那么我们有时候呢，自己也在想这个问题。我想和大家分享的是呢，你想要看什么？如果呢，你是想要连绵的雪山，或者呢，你是要蓝绿相间的湖水，更或者呢，你是要合适的性价比高的一个价格，或者呢，非常活跃的动物，再或者呢，是合适的气温。再或者什么都想要，再或者是满眼的绿色，再或者是什么都想要。那么如果你什么都想要呢，那只能看我们的视频了。如果你有针对性的需求，那么可以在选择我刚才说的那些要素里面选择不同的季节出行。以我们这6次出行的感受来说，我们感觉最好的季节呢，应该是在6月初到6月中。但是去年就不是这样。去年除外，去年6月中旬还鹅毛大雪。对，我比较钟情于6月中旬到7月初。7月呢，有一个非常大的缺点，有时候会有山火啊。当然这个人特别多，因为学生都放假。对，价格又不合适，又回复到刚才那个问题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般会选择在5月底到6月底之间出行，我们认为是最好的一个季节。当然呢，今年的梦莲湖呢要6月1号才开，这次出行呢可能梦莲湖并不能去，但是我们6月下旬还会再去班夫国家公园，下月还来。我们今年就把最好的季节留给班夫，留给自己。我感觉这个背景啊，像画儿一样，不是特别真实。在这个镜头里边，这是我们的宋一。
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们到达班夫已经2天了，现在是晚上8点啊，天气略微有点凉意。趁着雨后的天气好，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2天到达班夫的感受。刚刚下了一场大暴雨，对，所以现在雨过天晴。对，今年5月份的天气呢，实在是很好，对，比我们去年6月中旬来气温要高不少。我刚刚查了一下，去年6月17号这儿还下了鹅毛大雪。对，我们在房车外面搭了一个大的棚子，想象的很美，要做饭，要吃饭，最后1天也没在外面吃成。但是这次来呢，昨天就在户外吃了火锅啊，而且气候适宜，阳光明媚啊，然后雪山还在。和大家分享2个最主要的实用的信息，一个呢是关于去那个路易斯湖的穿梭巴士啊，我们在出发前呢已经订好了啊某一天，但是呢昨天发现天气预报呢那一天的降水概率达到60%。作为我最大的一个景点呢，我们并不想赌一下，所以呢我们今天早晨8点呢就最后提前2天啊还有机会 last minute，还可以再抢提前2天的穿梭巴士。但是嗯，呢，可能因为我们网不好，也有可能他们的这个网站系统的网不好，也对有可能放进购物车里的那个票呢，始终没有办法结账。对，最后页面跳出来呢没有了。那我们心态也很平，反正我们已经有备选了。那么刚才在晚上7点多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去打开了网站，发现票又有了。对，所以如果大家忘记来的话呢，也不要失去信心啊。就像我们温哥华当年刷路考一样的，在 ICBC 你得不停的刷，或者像刷美签一样，你也得不停的刷，说不定会有惊喜啊。但是一个一个的票呢是比较多的，因为我们是4张票，相对而言呢刷起来比较难。是。这样呢，我们就是更改了我们去路易斯湖的日子啊，提前1天。天气预报呢显示呢全天都是晴朗。是。那么退票的损失呢也不是特别大，所以我在我们可以承受的范围之内。还有一个呢，最主要的是呢，这次来班夫呢，我们感觉好像，在5月底这样的季节，好像人潮比往年要多。太疯狂了，今年。然后酒店的价格呢也是飞涨有些酒店甚至于不是价格的问题了，完全是原则性问题了，是没有房啊。当然有可能是今年大家响应号召留在加拿大消费。我们呢当然是不管号召不号召，我们是肯定要来班夫的啊，守着这么一个，因为最近几年都在这儿。对，守着这么一个世界级的国家公园，我们是在有生之年必定会每年都要来一次。也希望大家能够多来班夫，感受一下这个大自然给我们的馈赠。欢迎大家订阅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大家的鼓励，谢谢大家的关注。
呀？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这是贝托湖。星巴克来了，真开心啊！谢谢，第一元咖啡。谢谢。去坐穿梭巴士啦，去路易斯湖。But fortunately, the barriers are gonna actually make videos. Yeah. Why don't you go close then? 那马拿的笑了。宋一，你有车票吗？啊，我们都有车票，你有车票吗？美丽、震撼的路易斯湖又来到这儿啦。今天我们是坐着穿梭巴士来的，订的是9点到10点的票。停车场呢，人并不是特别多，停车位也有的是。到达的路易斯湖之后呢，发现这儿的停车场呢，收费规矩变了。这儿早晨3点开始到晚上8点都是收费的。但是我们以前来呢，是早晨7点之前是不收费的，所以说停车会越来越卷，大家呢还是要坐巴士来，一定要做好一个后备方案。早晨冲进来的概率是越来越低了，而且随着雪的融化呢，大家会爬这个茶屋，一直爬到这个山顶上，这些人呢会更加时间早的来。当然我们也爬过一次，现在5月份肯定不行，估计还是要到6月底和7月份。那么这边呢也有一条小径，可以看那边有个瞭望台，也可以回看这个路易斯湖和路易斯费尔门酒店。总而言之吧，来班夫小镇，来班夫国家公园，路易斯湖是必到之地，而且一生必定要来一次。
分20分钟的美味佳肴就做好了。烫手这个，烫了你多少？让看，多少让看。就会好。就会好。好。这边又来了个易拉罐儿，看起来最多也就是23尺。开始爬山，第2次爬，去年爬好，今年第2次。隧道山。Save the stories for a song. Wanna guess about you, 'cause all you say is just a lie. Cause I'm so fed up of this situation. I'm sick and tired of this hesitating. Why?